哎，早点休息。哎，别耽误母亲的一片心意。嗯，来，谢谢大人。对鸡蛋过敏，这你不知道吗？那都是小时候的事情了，现在都好了。嗯，来，嗯，没问题啊，特别好吃，来，再来一口。嗯，啊，婉儿，你也自己吃。好，你喜欢吃什么菜？告诉我。到时候我叫小厨房帮你做，我不挑食，什么都喜欢吃。嗯。哎呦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还有重要的公文没看，马上去。哎，你饭还没吃呢。那我也去看看大人。好，你去看看他。哎，到时候你们吃的饭，我叫人给你们送过去啊。好，夫人。没事吧？怎么脸色这么白啊？你真的鸡蛋过敏啊？啊？小时候吃鸡蛋就腹绞痛，然后吃的之前差点送了命。我去找大夫。不！哎呀，都跟母亲说没事了，你现在去找大夫，只管露馅儿。我男人。能扛住吗？喂！哎，醒醒啊！哎，梁毅，真是牵肠挂肚，如胶似漆啊！啊，松罗，把饭放在这儿，不要打扰他们。好，是。啊，我是说，以后啊，饭就放在你们院子里，你们自己吃自己的，不用非得陪我那么拘束啊。是，夫人。我快要抱孙子了，啊，宋罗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堂堂劈柴处，前教室威风八面。没想到这个世界上。也有你怕的不得了的东西啊！你说什么呢？你醒了。哎呦！你没事吧？好点了吗？我好很多。我好像记得我还有公务要处理，是吗？那我先回去了。哎呦，怎么了？哎，麻了？我喂你吃个鸡蛋，更决定要报复回来是吧？哎，你别动！啊！把东西喂就好吧。老夫人，你一直在这儿吗？没有，我也是刚来。婉儿，这么晚了，你们俩怎么还不休息啊？大人还有公务没有处理完，这怎么可以呢？
你儿，哎，你们新婚燕尔的，哎，你怎么可以让婉儿一个人独守空房？你是要让和府的人都看她笑话？她不会介意的。这是什么话？天下哪个女子不介意独守洞房花烛夜？婉儿，你介意吗？老夫人体恤，婉儿。 的确还是介意的。我不介意。母亲。 时候不早了，你也早点休息吧。好，那你们俩也早早休息。是，母亲。啊，对了，我帮你请了三天假，这三天，你们俩就在府上，好好休息。母亲，你怎么能干涉？ 你怎么会没有公文好看呢？今天你也辛苦了，哎，早点休息，哎，也耽误母亲的一片心意。嗯，哎，走了吗？ 是松萝吧？你也看出来了，松萝是老夫人的人，替夫人听墙角，知道也说得过去。只是他太明显了。白日里我和夫人问话的时候，夫人明明潜走了下人，可他却借端茶倒水徘徊于前院，这未免也太明显了。元老早在我的府里查了暗桩，只是这么多年不曾有任何动静，没想到现在开始。 你知道他是元朗的人，那何不早点把他打发走？元朗不找松罗，也能找其他人。留着松罗，狄在明我在暗，随时都被操控。你是不是还想着，必要的时候为松罗吃点假情报？没错。你睡吧。 谁干的？还会有谁？